自2025年11月27日，每日圣眼光读经，一直到现在。圣经咱做伙来听读《以斯拉记》第9章第10到15节。现代第一版圣经《以斯拉记》第9章。这个代志完成了后，有一寡以色列的领袖来见我，讲以色列人民、祭司甲利未人，无甲即所在的迦南人、赫人、比利洗人、亚布斯人、阿文人、摩押人、埃及人、阿摩利人隔离，搁学因做可恶的事。因为着家己甲因的囝娶外族的女子做某，得到上主圣洁的子民甲即所在的人参插。各领袖甲官长伫即项事带头做歹。我一个听到即个代志，就拆离衫甲外跑，带头毛甲喙手，着惊痛心坐地。因为律法倒来的人所犯的罪，所有为着以色列上帝的话摇摇带的人，拢聚集来我遮，我着惊痛心坐地。到献宴节的时，我无搁禁食，就穿拆离的衫甲外跑，双手跪落去，向上主我的上帝举起双手祈祷，讲：我的上帝啊，我非常见笑，毋敢举头向我的上帝，因为阮的罪因假头壳，阮的罪过拄天。对阮列祖的时到今仔日，阮的罪过真重，因为阮的罪，你将阮甲阮的列王、祭司拢交伫外邦列王的手，受杀害、受掠、受抢夺、受侮辱，亲像今仔日安尼。现在，上主阮的上帝拄则施恩互阮，搁留阮遮个剩落来的人，互阮通安全徛起伫你圣的所在，通搁看到光明，伫受压制做奴隶的中间有复兴的机会。阮是奴隶，毋过做奴隶的时，上帝你无去杀阮，互阮对波斯的皇帝得到恩典，搁互阮复兴，为当重建上帝你的圣殿，修理毁坏的所在，互阮伫犹大甲耶路撒冷有城墙保护。阮的上帝，既然你施恩互阮，阮还有甚物话通讲？因为阮已经去杀你的命令。你有通过你的仆人众先知命令阮讲：阮要去占领做产业的地，是受污染的地，因为遐个国的人民的污秽，甲因所做可恶的事，这地对即边到迄边充满污秽。恁若要强盛，享受即个土地的好物，搁留即个地，互恁的子孙做永远的产业，恁就毋通互恁的囝以及查某囝甲因通婚，永远毋通帮助因得到平安繁荣。阮拄着这个灾难，拢是因为阮的歹所行，甲阮的大罪。毋过上帝你刑罚阮，比阮应该承受的较轻，搁留阮这个剩落来的人。我应该通搁违背你的命令，甲做可恶的事的人民通婚。阮若安尼做，你一定会对阮发生气，消灭阮，互阮无一个留落来，无一个逃脱。上主以色列的上帝，你是公义的，阮这个剩落来的人，才得到逃脱，亲像今仔日安尼。当阮伫你的面前有罪，无一个人会堪得徛伫你的面前。一直到现在，以斯拉
甲以色列人民平安返来到耶路撒冷，照着亚达士西皇帝的诏令，将金银和器皿交予祭司点收，搁安排圣殿的服侍人员，通好互敬拜事宜会当顺利进行。就伫以斯拉认为一切拢妥当的时，却听到互伊悲痛的消息。原来百姓中间，包含祭司甲利未人，拢做上款可恶的事，因为家己和子孙娶外族女子，甲上帝圣洁的子民污染，搁领袖和官长就是罪亏。这恶行拄好是圣殿被毁，人民受了外邦的主因，搁因的行为已经对自身文化和信仰构成威胁，特别是实施律法的祭司甲利未人，也陷入这不忠的行径。身为祭司和经学专家的以斯拉，感觉代志大条，直指这个领袖无意识到问题的严重性。伊质问众人，会当伫统治者的稳准下平安返来到故土，甚至得到支持来恢复信仰甲重建圣殿，敢讲毋是表明上主犹原愿意接纳因的恩典是无？这呾对流亡通得回归的群体领袖，竟然公然带头吞踏这份恩典，这对以斯拉的打击真大，规日悲愤、忧愁甲戇神。这时，以斯拉唯一会当做的，就是祈祷。伊来到上主面前，诚心悔罪，也向众人见证。诚心祈祷是敬拜甲献祭的起点。咱需要细读以斯拉的祈祷文，学习承认错误，甚至为家己所属的群体认罪祈祷。当咱意识家己的失错，毋单单爱求上主的赦免，搁较爱求伊帮助咱遵趁伊的话，用信仰良知做正确的判断。若无，咱只是在消费上主的疼，甲伊的拯救看做是廉价的恩典。以斯拉承担群体的罪恶，搁忏悔，承认现今的错误，甲过往祖宗的罪无差别。以斯拉知影，持守圣洁甲公义是人的本分，毋是用来换取上主恩典的筹码。以斯拉也清楚，以色列百姓之所以会当对废墟行往复兴，对奴隶的身份恢复做上主子民的身份，拢是因为上主的怜悯。伊知影家己和百姓无辩驳的余地，只当祈求上主的公义持续显明，互百姓知错，搁求伊十分怜悯，互因有悔罪的可能。以斯拉深知，毋是上主无看顾以色列，搁较侪时阵是百姓家己选择错误的路。差不多无人会故意去做一项损人搁害己的歹代志。人会犯错，搁较侪时阵是陷入试探，无法度自拔，掠做已经无挽回的余地，或者是失去认错的勇气。因为安尼将错认错，导致搁较侪的离婚甲伤害。一直到现在，咱是毋是还活踮罪恶中，也是知影上主的怜悯，愿意认罪悔改，重新转向伊咧？默想，
当我犯错的时，安怎伫基督中认罪？当家己甲上帝关系破裂，着安怎祈求伊搁再使机会重新修补呢？当我犯错的时，安怎伫基督中认罪？当家己甲上帝关系破裂，着安怎祈求伊搁再使机会重新修补呢？咱来祈祷，监察人心的上主，你知影隐藏伫我心中的邪恶，恳求你赦免，求你帮助我察觉错误，互我免得落入试探，互我重见光明，脱离束缚，会当行伫你所喜悦的道路。奉主的名求，阿免。愿上帝赐福你身心灵拢永行平安。